牛年开始了，一般拜年都说什么牛气冲天，你们千万可别牛气冲天。这个为什么？一个人太牛就是所有不顺的开始。我们今天呢是新春开运法会，你要有一个好运程，那么你就不能够牛气冲天。那么我们牛年学什么呢？学老黄牛，是吧？大家知道，在北方耕地的老黄牛，脚踏实地，然后辛勤耕耘，然后埋头苦干，不看别的，就是低着个头，埋头苦干，只问耕耘什么，不问收获，结果是收获是必然的。这是在新的一年里面，祝愿我们所有的修行者像老黄牛一样辛勤耕耘自己的两块土地。一块土地呢是我们人世间的福报福田，一块土地呢是你身体内的内心田，内在自己的心地，这个扫心地，要用这个老黄牛的精神，孜孜不倦的，这个脚踏实地的，修好这两块田地，一个是外在的福田，一个是内在的心田，把这两块田地都耕耘到这个硕果累累的程度。说祝福你们在新的一年财源广进，万事亨通，一切吉祥，心想事成，这个全家快快乐乐，幸福美满，扎西德勒。